大家好，我是王维。昨天呀，咱们穿过了有鬼门关之称的居庸关隧道。今天呢，咱们进入居庸关车站，看看这儿到底藏着什么宝贝。您看前边就是居庸关车站了哈。您要是以保险道岔作为参照物，就能看出这铁路有多陡了。居庸关车站位于京张铁路111华里处，海拔331公尺，比东园车站高出128.9公尺。说到这儿，我想请您看一看，这老站房在车站的什么位置啊？您觉得是前面那灰房子吗？嘿，我跟您说啊，还真不是。居庸关车站1代站房的位置啊，不在正线上，而是设置在保险道岔的所谓错车串轨旁边。这座站房与东园站房相同，站匾由詹天佑先生题写。在上世纪60、70年代的文革时期，这座站匾被刷上口号了，之后又被沥青和油漆涂抹。不过我认为阴刻仍然存在。1941年，日伪当局的华北交通株式会社在老站房北侧正线以西的地方修建了一处木质站房，告别了居庸关站房不在正线旁边的历史。这个居庸关车站附近曾经发现了很多铁路文物，有使用中国数字苏州码的59、60、62的李字牌，还有100年历史的开滦耐火砖。我在这儿还发现了1945年光复后的平津区铁路界碑，我把它捐给了青龙桥车站展室。还有一块1940到50年代的居庸关车站站牌，现在已经给它妥善保护起来了。这个居庸关车站这儿啊，还有一项特别的运行规定，为了防止下山列车的闸瓦在长距离制动中过热而发生意外，所有经过此站的上行普通列车都要停车8分钟。目的呢，是为了把这闸瓦给它晾凉了。说到这儿啊，我还从老师傅们嘴里听到一些特别有意思的事情。在1980年代以前，关沟段还跑货车的时候，下山货车的闸瓦都是火红色的，他们称之为一条火龙。这下山的时候呢，每3节货车安排1名司任员，也就是坐在货车顶上拧手制动机的制动员。这个司机一撂闸，也就是使用机车上的空气制动机制动之后，司任员就开始做准备。司机呢，在制动机缓解之前会鸣3声短笛，司任员们得到信号之后，用手或者专门为手制动机轮盘设计的耙子把这个手制动机给拧上，这样的话司机就可以将空气制动机缓解了。这个时候机车有充足的时间用空压机泵风，也就是制造充足的压缩空气来保证下一次的制动力。在那个技术落后的年代，无法选择更多可靠的制动方式，所以对于下山货车来说，司任员和手制动机的作用尤为重要。过了居庸关车站，前方有一座抗战时期曾被炸断的铁路拱桥，它当年是为什么遭到破坏的呢？咱今儿啊先聊到这儿，明天咱接茬，边走边聊。